澳洲很长都会这样子哦，只有直升机。I know that it's very easily to get some of these bushes. A lot of people cut down these bushes and set them on Hey fire. guys， 我是 Neo。这礼拜呢，我们又跑来 camping 了。然后这边呢，离市区大概要开一个半个小时的车程。那我们昨天晚上就到了，可是因为太晚了，所以我们就是要弄那些帐篷的东西，所以就没有录了。然后我们今天早上起床啊，全部都是湿气。你早上尿在哪啊？尿在哪？那个角落啊，你有洗手啊？你没有洗手，然后你进来跟我们抱抱。我早上还一直抱你，你竟然没洗手。一大早可以吃那个吗？来吃完早餐。我跟我老婆换手开车，因为我发现这个路上有很多的景点，所以我想要录一点素材。然后我们今天去的地方呢，有一个很漂亮的缆车。没有要去 Penguin 啊 ，Penguin 过了 ，Penguin 在后面。它的 Penguin 是有一个这边有一个城市，有一个 city 叫 Penguin 啊，然后那边就是很多的企鹅，然后你晚上也可以去看企鹅这样。那个教堂，真的哎，还有这个哦，赞哦。休息站有卖这个加油，还有人服务这要给小费吗？给小费吗？然后一杯咖啡，完美的行程。对，好像是那个是火烧吗？因为那个感觉森林被烧掉啊。消防车。啊，不行，好臭，而且。对啊，你看柚子，你看那边。澳洲很长都会这样子哦，只有直升机。I know that it's very easily to get some of these bushes. A lot of people cut down these bushes and set them on fire. 叫做 Stanley。我们等一下要去坐缆车，就是我们可以3个坐我有一点抖我也是柚子你会怕吗？I know. 哇，因为我是怕我的体重啊。It's going down. Because Hello, I'm fat. 呢個係邊個嘅屋企啊？嗰度都有啊，呢度都有。是啊。 Whose house? 呢個係 wombats 嘅。 No, they are not dangerous. They are so cute. What about those evil ones? 你说西边有什么？西邊可以取西經。靠！是皇后鎮吧？也是這裡很早期一個淘金的小鎮啊。所以現在那邊有什麼黃金博物館，有歷史，然後也有那個火車可以坐，那邊坐火車很受歡迎。那我們下次去那邊坐火車好不好？奶瓶刷啊！你要俾佢喺你嘅手指上面嗎？你給他跑。 No, I got bit by one before, like that. 你看，看這 I got bitten by one. 就不會啦，一直。這一段如果沒有纜車，應該沒有人會上來。超斜的我觉得坐缆車上去是對的，這叫我走一半我就不走了，不然我從這邊下去好了啦。我這邊下去，我等一下就去那裡睡，這裡。終於下來了，我覺得這一段啊，跟那個台北那個什麼南勢角那個航樓地那邊差不多，幾百階的階梯那個一樣。說一定就是吃這個的啦。哇！ Fish and chips， 為什麼你魚看起來比較多？我點了2個不同的魚，因為它這種醬它只有2種魚，我想說2個都點來試試看。哦，好啊，這是你的嘞。不錯哦，你說一下你剛剛幹了什麼傻事？他剛剛把檸檬擠在他的臉上。這個小鎮很漂亮啊。我们今天露营遇到下雨了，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把木炭升起。就是往这边，往这边。
你自己小心啊，不要理我啊。可以吗？回音。它不是湿湿的吗？可以吗 No. 哦，要挖什么啊 Just a hole. 好，找什么礼物吗？有什么 special 的东西吗？ I don't know, but on the back. 石头哦。他刚刚说要去找朋友，然后他就交到朋友了。A lifetime watching it slip away. Battle lines clouding the picture frame. I could try to wipe my mind, but it still wouldn't erase the ache. 喜欢记得帮我按赞、订阅还有分享。然后呢，我的频道也有开启那个超级感谢了。如果你觉得我的频道对你有帮助，你也喜欢我的频道的话，都帮我用力的点下去。我儿子的学费跟我的奶粉钱就靠大家了。Trying to